好，那贴保护贴之前呢，我喜欢先拿一片小小的透明胶带，而且是像这种无痕的透明胶带，这样粘性比较低，比较不会伤我们的保护贴。然后我们要贴荧幕的那一面，稍微贴一个小角落，让我们待会如果下面有灰尘的话，那我们可以很轻松的就把保护贴撕起来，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把我们旧的保护贴撕起来。好，那我们就快速把我们保护贴撕起来，然后再把我们的新的保护贴马上贴上去，因为现在应该是无尘的状态，我们就赶快速速来。嗯，好吧，你看这就是旧的保护贴。你看，这就是烂的保护贴发生的事情，就是一个保护贴，然后上面会有一些纹路在上面，让我们的相机的荧幕有一点脏脏的。那我们就稍微清理一下吧。OK，那我们的保护贴。OK，那我们把我们的 OK，现在是完美的状态。OK，那我们现在是完美的。OK，那我们现在是完美的状态。荧幕整个保护贴又把它清理干净，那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保护贴给它贴上去了。
OK 啦，完成。OK 啦，完成啦。OK，那我们的保护贴贴好了，闪闪发光的保护贴，全新的保护贴，心情真的非常赞。好啦，那我们完成啦，那我们的全新保护贴就这样贴好了，完美无缺。上面有一点灰尘，我们把它处理一下，就完成啦。